马上迎来一场大风天气，以及个别地区有分散性的小雪。今天是2月24号，更新一下未来几天天气情况。大家好，我是老农乐，每日更新天气。今天多数地区气温较昨天略有回升，风力不大，微风2到3级为主。25号多数地区阵风能够达到7至8级，个别地区能达到9级。以西南风为主，今天是晴好天气啊。气温虽然说略有回升，但是25号咱们气温是大幅度回升，多数地区都在0上10至0上13度。26号气温非转即下，全部转为0下几度啊，气温是嘎嘎就下降了。26号凌晨部分地区有分散性的小雪，所以说气温特别的低。具体咱家风力还有雨雪的情况详细介绍。就是明天家人们25号多地依然大风8奔9级，在咱们说那个土猎毛泽镇以西，奔着婚礼工作室大直铺、白云乌拉至五十家子至高尔罕、修齐以及阿尔山这一条的，你看了吗？克什克腾、伊河宫以西的，再把咱们大阪以西的，还有咱们林东北、林东西的啊，咱们都阵风8级打底，个别地区会出现阵风9级。赤峰、宁城、小城以西、陵园以西、奥汉大部、奥汉往南、奥汉往东奔北塔的至朝阳周边，还有咱们说是奈曼老铁往东的以及咱们阜新啊、库伦旗、科佐后旗、通辽的老铁注意，通辽老铁往东的比往西的大一级啊，本次大风通辽往东宝龙山的啊、戴笠集的松原长岭的啊，以及咱们梨树小块的宝康的通榆往南的双辽的以及康平张武全算上铁岭以西北方向全都阵风8级，个别地区就像紫色区域的阵风9。以西南风为主啊，以西南风为主。说哪块风小一点呢？天山的老铁啊，翁牛特旗奔着天山方向以及扎鲁特旗科右周边这一条的，至乌拉浩特周边风力没啥事儿啊，以6级偏硬为主。家人们，26号的早晨时间段啊，多数地区有点分散性的小雪，说赤峰往南的，以及奥汉往南、奈曼往南啊，完了咱们科佐后期往南、库伦旗也是扫边，至陵园、至朝阳、锦州、葫芦岛、兴城的，阜新、张武、康平、四平、梨树小块啊，以及咱们伊通小块以南啊，伊通、辽源、铁岭周边有点分散性的小雪，说在朝阳陵园周边是个小雪，其他地界降雪量级非常的弱啊。之前咱昨天是天山、开鲁、通辽都覆盖的啊，今天往南压了。目前看给的量级就是1到2公分的雪，多数地区以几毫米为主啊。后期它会往南压，就变成了窄窄的一条了，变成窄窄的一条，影响咱们那个辽东的、辽北的部分地区，像铁岭啊、辽源周边啊，大点边没啥事儿，那量级太弱，就几毫米啊。